就算你把鹦鹉放锅里炖了，它也不会告诉你的6个秘密。首先，千万不要给喂小米，一喂小米我也能健康成长，那些高价营养粮还怎么卖呢？第二，千万不要给我喂生菜，常喂生菜呀，我身上异味全消，商家的除臭喷雾和宠物沐浴露还怎么卖呢？第三，千万不要给喂蛋黄，蛋黄富含卵磷脂，一直喂这个宠物的美毛产品还怎么卖呢？第四，千万不要给我喂南瓜，喂煮熟的南瓜，我的毛发浓密，再也不怕掉进地中海了。第五，千万不要给我吃白菜，多吃白菜的我体质超强，宠物院还怎么收各种检查费呢？另外，鹦鹉死后千万不能用手去碰，更不能把它埋到土里，你知道为什么吗？真实的原因呀，100个养鸟人99个都不知道，看过我视频的都知道，我养鹦鹉呀也有6年了，鹦鹉呀很少生病，对鹦鹉的动物行为学也有一些研究。今天呢，给大家揭秘相关知识，学会了让你养鹦鹉呀，第一省心，第二省钱。鹦鹉平均寿命因品种不同有差异，小型鹦鹉呀一般8到15年，中型鹦鹉20年到30年，大型鹦鹉呀甚至能50年以上。但无论长短呀，它要用一生呀陪伴我们走完一程。养鹦鹉的人一定要知道这些征兆，才能不留遗憾的呀给鹦鹉好好道别。鹦鹉呼吸停止后的12个小时之内呀，这段时间虽然身体已经死亡了，但脑细胞依然存活，意识呀也都还在。这个时候，如果你去挪动或者触碰它的身体呀，它依然会感到疼痛。如果想让它呀陪伴你这些年里呀能够健健康康的，就一定要牢记住以下几个养鹦鹉的忠告。第一呢，千万不要给家里的鹦鹉频繁的洗澡，特别是幼鸟。鹦鹉的皮肤呀非常的娇嫩，且大多不喜欢水，经常洗澡呢容易让它受凉感冒，还会破坏皮肤表层的保护物质，导致皮肤发红、瘙痒等问题。第二，鹦鹉容易出现打喷嚏、流鼻涕、精神萎靡的情况，只需要保温到30度，喂点电解质，按照鹦鹉的体重调整用量，1天2次，喂上3天就可以了。第三，鹦鹉出现甩头、吐食的情况，不用着急去宠物院乱花钱了，喂点益生菌碾碎后混在食物中或者饮水中，吃上5到7天就可以了。第四呢，这个季节许多鹦鹉容易出现羽毛干枯掉毛，严重呀还会频繁的着羽。每周呢可以给鹦鹉喂1到2次的熟蛋黄，或者呢在食料里拌少量的亚麻籽，蛋黄中富含卵磷脂，亚麻籽中的不饱和脂肪酸呀都是天然的羽毛成分，能让羽毛呀更有光泽，减少掉毛。第五呢，一定要定期的给鹦鹉驱虫，鹦鹉许多健康问题呀都是寄生虫引起的，体外的羽虱螨虫会让鹦鹉频繁的着羽，捉挠身体，体内的蛔虫呀容易让鹦鹉的毛发呀无光泽，挑食厌食，吃再多食量呀也不长肉。去宠物店做驱虫的，便宜的料60-70，进口的得100-200。其实驱虫成本呀真的很低，以后别再花这个冤枉钱了。今天呢，我教你一个简单方便的驱虫方法，而且呀是纯植物成分，对鹦鹉呢没有任何刺激，幼鸟、成鸟都可以放心使用。它就是许多大型养鹦鹉基地和宠物店呀都在悄悄使用的鹦鹉全虫清。只需要在鹦鹉喝水的时候呀加上1勺兑水100毫升，连喂3到5天，就能消灭鹦鹉体内外各种寄生虫。鹦鹉身上的虫子去杀干净了，精神状态呀就会好，食欲呢也会提升，抵抗力也会增强，长得壮实。这个鹦鹉全虫清，如果说你身边不好买到，或者有人一瓶卖你50-60的，千万不要上当去买了。我把它放在了视频左下角和店铺橱窗了，有需要的朋友点击我的头像进橱窗就能看见。把这些养鹦鹉的方法学会了，鹦鹉就能健康快乐的陪伴你很多年。如果这条视频对你有帮助，记得分享给身边养鹦鹉的朋友们。